乐山温泉区的观光现况也成为今日机关各个枪咨询的重点。尤其伊发现每天有真侪游客通行的乐山吊桥，桥边出现袂少破损的所在，游客一个无注意，可能就会踏到来跌倒受伤。因此来督促管护观光处，既然乐山沉船案毋是一当半当的代志，管护有关需要维持乐山温泉区的观光品质。既然呢，都毋是伫三个月、两个月有法度来沉船成功，但是游客对咱乐山的肯定。对乐山温泉的认同，仍然是真济游客要来咱乐山观光。但是因的安全，因的安全，咱管府咧绝对咧未当提下这个责任。所以讲，我伫遮咧，嘛要拜托咱观光处洪处长，一定吼、哦，啊叫咱相关的这个人员吼、哦，啊，若有去乐山，或者是讲乐山的这个啊居民有反映来。咱一定爱去甲修补，安尼你做会到无，洪处长？虽然是说有正式的公文叫我们不能再投资在那个地方，但是这个有影响旅客安全，跟目前还在营业哈，应该是不能投资。但是这真少钱的代志啦，这真正不成比例吧。刚才换房啊，你啊！我们这个礼拜，我们的管理客就跟他们约好，看哪个地方需要修缮。会刊完之后，我们签，应该这个可以马上进行。另外，讲到乐山沉船案，机关国国强也针对玻璃复兴地温泉区的开发计划案，目前的进展来咨询管府建设处，并要求管府一定要照步行，稳定来继续推动落去。咱乐山的沉船案，咱顶伫两三礼拜前呢，咱的环评的说明会已经开了啊。那么咱复兴的里面呐，迄附近哦，管长哦。三四里的里面在关心，就讲乐山沉船案，咱的这个不管是救济金啊什么金，目前太属负重，啊无法度来解决。那么沉船案呢，势必呢会拖掉。那么咱福建这地呢，开发案有继续要做无？有没有影响到？请处长你回答。为了这个案子哈，其实我们是为了庐山的案子去拜访过内政部长哈。属地哈，我嘛怎么在正式场合，我们是跟他讲说，这两个案子真的是。要分开啊、哦！你不能，你这边庐山的救济金定案了，我才来办福兴的开发案。安尼都安尼拖足久啊！啊，所以那个李部长他知道，他也到庐山去过两次哈、哦，他知道这个案子真的是该做，所以他会在部长的身份，他会帮我们的忙。会中议员郭国强是再度针对南投县改名为一挂贪吃的建议，督促管府相关单位以及县长李朝卿会当落实推动，或者是会当先来推动溪底乡改名为一挂贪乡的计划。记者金鸿山采访报道。